马习会结束了，而这个会谈上的插曲还是被放大检视，因为到底是谁得分谁失分呢？包括马总统致辞的时候，习近平突然咳嗽了，那么紧接着国台办的人就开始阻挡媒体拍摄，这些都被视为是在搞小动作。那么虽然如此，国民党还是强调马习会是成功的。国民党团更公布民调，将近半数的民众认为马习会对两岸的未来是有帮助的。这一握不止在场媒体紧盯，全世界都在跟着看有关两岸新发展。马习会过后，民众反映新鲜出炉。所有的民调到目前为止，我们看到的都是对于马习会这个历史的时刻的肯定啊。国民党委托的民调，赞成马习会的高达42%，而有21%的民众不赞成。而民进党批评马习会是黑箱，则有42%民众不赞成，更有近半数的民众认为马习会对两岸未来有所帮助。蓝营强调，马习会只有加分，没有扣分。在目前这样一个时刻啊，我们全国大家应该团结起来啊。这个向全世界表达啊，台湾海峡和平跟安全的重要啊，以及跟这个全世界让全世界了解啊，我们台湾人民啊，大家这个可以对区域和平的发展啊，可以做出来的贡献。毛治国要大家团结，国民党塑造马习会成功印象，但真的这么成功吗？习先生，大陆与台湾代表团的各位女士先生。重回马习会谈现场，马总统致辞一半疑似超过表定5分钟，突然习近平喝了口茶，还咳了一声。已经是1949年以来最为和平稳定的阶段。此时国台办人员如同接到命令一般，立刻开始阻止拍摄，随后讯号也中断，马总统谈话竟然无法全程拍，这和国民党说的圆满成功恐怕不太贴切。记者综合报道。